是啊。讲较真好。实在是，原来是讲到安尼已经做深入了啦。能够在那个的哈，跟大家分享的哈，开始时哈，整个事情来看的话，这件整个事情来看的话，确实是像这个咱点传书所讲哈。啊，当然，在这个舍己救人这篇内底哈，他是把整个故事前后对照说三星出来无共款的一个结果哈。他在这个故事里面，他说的很完整，哦，然后到底是私心，也是符合着咱的这个天命，哦，符合着咱的这个天心，哦，所产生的迄个结果真正是无共，真正是无共，哦，有私心的、钱的、真的，哦，所要真的东西，无一定钱会着，啊，纵然钱会着，嘛无一定命会着啦，嘛无一定用会着。啊，但是咧，无私心的情形之下，伊却是安那，会当甲整个代志会当顺利，会当圆满，甚至迄个德，也阁会当转成即个福，也阁会当转成即个福，吼。咱讲有德就有福，吼，啊有福相对，吼，即个修即个路，自然就会绵长嘛，吼，自然就会绵长，吼。啊，这是咱本身咱在即个天道真理内底，咱爱所了解的即个道理，吼，爱所了解的道理，吼。除了即个道理方面，吼，伊即篇内底所讲解真清楚以外，吼，当然，另外一个层面就是像点咱书所讲的啦，吼，即个天性天命，即个中的即个物件，吼，中的即个物件，吼，有诶一般人可能会想讲啊，受人之托，中人之事，吼，甲即个中，吼，甲徛伫咧即个所在。但是咱嘛了解吼，在论语内底，吼，夫子之道安那，忠恕而已嘛，吼，嘿，吼，就是咧讲即个忠恕即个物件，实际上就是咧讲咱的即个天性，吼，咧讲咱的即个天性天命，吼。整个代志内底所牵连的即个因果，也确实伫遮，也确实伫遮，吼。去互即个张武因后生拍死的即个堂兄，吼，咱来了解吼，人的即个灵，吼，咱讲灵魂啊、灵觉，吼，灵觉迄个物件吼，因果的即个物件，确实是安尼吼，确实是安尼，吼，所以有打着看着别人在真即个陷入伫咧一个真苦难的即个漩涡内底，咱来先去甲了解，伊陷入咧即个苦难的内底，到底伊有附带什么种的因果问题伫个？啊，如果陷入即个苦难，伊的因果，吼，并毋是即个人，伊进前，伊为人处事伊的造福，会当来做弥补，也是伊后壁用伊的本性、伊的人性、伊的善性，后壁会当先来照着善故来甲调和，后壁则伊靠伊的天性、靠伊的本性、靠伊的善性，后壁豆豆来做来弥补。那安尼即个代志处理了，处理的迄个人，你上头你嘛爱真迄个，咱讲有迄个架势啦。你看，我若知了解讲，别人若担袂起，可能即个物件，你着爱加减人斗担，爱加减人斗担。啊，这毋是讲，吼，那迄天咱去即个倒位哈？迄个开化吼，开化佛堂迄个宝光玉山迄个陈总，吼，伊咧讲，伊讲啊，恁毋好拄着啥物迄落，恁着甲报来呢？报来哎，恁爱安那？爱斗担哦，爱
斗担后，吼，啊，所以即个物件本来在因果内底，本来就是安尼，因果内底本来就是安尼，本来就是安尼，所以王凤仪实际上，伊本身伊的迄个天心，伊的迄个天性，认真讲来是非常的即个，非常的即个，讲哪讲啥？光灼灼，非常的即个直啊，非常的直。伊对凡事方面认真讲来，伊已经无啥物眷恋眷顾，眷顾啦，已经无啥物眷顾的迄个所在啊。啊，所以伊按即项代志内底，第一方面，伊嘛对着生死，他看得很淡，但是看得很淡内底，然后这个讲啥？你甲看，伊咧讲啥物啊？说完我知道失言伤感情了，为了缘情，因为这个物件伊是安尼啦。咱即马拢是在家修较济，咱即马拢在家修。之前咱讲过按即个六组开始，都开始一方面传入来即个课题之中，按王凤仪即方面内底，也已经来证实着讲即个在家修会当来成道了得在家修内底，你譬如讲，即个人，伊都修甲，像头拄仔讲的，哇，伊的心、伊的性，拢是天心，拢是天性。但是咧，伊嘛真正有法度做甲舍己救人，但是迄个钱，当然也是家己自己的话，这可能一般都无啥物真理性啦。但是迄个钱，如果是王凤仪所拄着，是厝的人的，是厝的人。我相信在座咱可能嘛真侪捌去听着，捌去听着某人哇，伫道场，逐个拢学到伊修啊真好，但是厝的人厝面隔壁，若是若讲着伊的名，啥？若毋是点点无就头摇一个摇一个，哪会安尼？哪会安尼？安尼落去，认真讲来，伊安尼嘛毋是圆满安尼嘛毋是圆满伊对我圆了众生之道，但是对伊厝的遮人，伊并无圆满着即个即个厝内的人的即个道所以咱咧修道内底，咱爱真清楚、真了解。包括释迦牟尼佛，伊出家，但是安那，伊嘛想要转去度伊的老爸、伊的老母嘛。伊嘛想要转去度伊的老爸、伊的老母嘛。包括安那，因某的小妹嘛缀伊出家嘛，伊嘛转去度因囝嘛，因囝嘛出家嘛。实际上，伊嘛是咧圆满即个道，圆满即个道，所以咱整个看即个代志内底，虽然故事里面讲的是真简单啦，拄好咱电老师去讲到即个中即个天性天命的即个问题去所以咱更加爱清楚爱了解，希望讲要讲的清楚了解就是讲。道是圆满的，毋是对我圆满，就表示咱的修道就是安那，就是安那圆满。认真讲来，咱更大的即个基础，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咱本身即个厝的内底，若无法度圆满，纵然外口搁较安那迄个，还是会有它的一个
一个缺角在那一边吼，一个缺角伫咧遐吼。所以即整个来讲吼，王凤仪咧处理这样代志内底吼，毋是干那对人咧讲即项事啦，毋是干那对人咧讲即项事吼。实际上，以王凤仪的即个程度来讲吼，应该是咱所讲的即个三者吼，三者上吼，伊拢是同时处理，三者上拢是同时处理吼。伊决定要来甲即项代志办好，认真讲歹，嘛是要靠伊咧捡即个张quyền后生拍是迄个唐湘我了解，性命是问题，性命是问题，毋是因为你捡要来讲即项代志，毋是因为感觉讲你的性命无迄个不是，但是佫有比性命佫较重要的代志，伊咧甲讲即项。伊咧甲去迄个张quyền后生拍是个唐湘咧甲讲者，佫有比性命佫较重要的代志，佫较重要的代志。所以对地泽方面，王凤仪安尼讲，对人泽方面，伊知影伊头先讲出迄句实言啊，所以伊安那马上紧去扑一粒光，马上毋是无关心因媳妇，伊甲因媳妇讲要上即项代志应该安怎处理，你平定好，你平定好。对上天更加是安那，更加是咧讲安那，即个啥，失了踪，媳妇病也不会好；全了踪，媳妇的病自然好。所以整个是天地人方面，伊是做一个圆满。做一个圆满，但是在圆满内底，人方面包括即个张老太太啦，即个张老太太所以修道上即个物件，要成就一个即个道，伊是非常的即个玄妙，非常的玄妙，毋是咱一般咱讲用即个世俗理来判断。如果若单纯用世俗理判断，我相信，即个张老太太也会感觉讲王凤仪真正是一个艺人，参别人真正是非常无共。在本身咱修道内底，咱讲修道、悟道、得道。但是相对，咱甲即个道显以外的时，这是一个德的表现。即个德的表现，要安怎真清楚，互所有的人，互看到的人，了解到即个道，伊会安怎，伊的神威之处，伊的玄妙之处。这是一个真重要所以在这个《法华经》内底伊讲安那，佛为着要显示着这个道的尊贵，伊嘛需要用着这个庄严相，庄严相，会晓讲，庄严相，互众生了解着道的尊贵。互众生了解着道的尊贵，所以咱每一个人，讲来咱即摆讲咱家己本身咱每一个人，咱在修道即条路上，咱有迄个心愿，有迄个天性，有迄个心愿，有迄个天性，咱希望咱会当安那，会当来帮助搁较侪人，那安尼，咱更加爱甲即个德相，甲即个道貌，甲即个德相，甲即个道貌，当然是要讲的毋是外表啦，是要讲的是形式，像王凤仪即内底所做的，甲迄个德相，甲迄个道貌，爱甲安那显示出来，
爱甲显示出来。安尼才是真正互人会当感受到即个道理，伊的尊贵之处，伊的宝贵之处。那安尼，咱所讲的舍己救人，咱所讲的即个布施造福，对其他的人看，伊才会安那产生着即个敬重之心。这毋是对人的敬重啦，是对道、对修道即条路。所以整个来讲王宏伊确实是真了不起啦，真了不起吼。好来，咱还佫有20分的时间咱佫看一下啦